在看好莱坞电影时，我们感受场景中的气势和氛围，往往离不开其魔幻的灯光、炫酷的音效。本期就带你去看一看这炫酷的音效是如何产生的。第一，星球大战。即使你对这个系列并不熟悉，那么也一定见过它里面的吉祥物 BB8 机器人。它行走的声音其实是将一颗迪斯科球在沙子上滚动产生的。同时，反派暴风兵们跑步时盔甲撞击发出的声音，则是将一个摩托车头盔、一只旱冰鞋和一件夹克混在一起摇晃摩擦而发出的。第二，霍比特人。在霍比特人电影当中，人们遭受的史矛革的攻击时四处逃窜，此时的尖叫声以及逃跑的声音，则是在电影录制的后期找了100名志愿者现场扮演录制的。第三，在超人钢铁之躯中，为了表现超人的力量感，听起来震耳欲聋，比如超人落地的声音。这个声音其实是录音师用力捶打行李箱所产生的。此外，它飞行时炫酷的斗篷所发出的声音，则是录音师拿着一块布在电风扇前面使劲挥舞所产生的。第四，侏罗纪世界。在该电影里面，霸王龙怒吼的经典一幕早已深入人心。那霸气且充满杀气的一声怒吼，其实是录音师将狒狒、猪等许多动物以及大型机器运作的声音融合而成的。在电影开头有一幕是鳄鱼飞跃而起吃猎物的场景，而鳄鱼咬食猎物的声音其实是通过掰断芹菜而发出的。第五，在这异形里面总有异形流口水的画面出现，同时还配有奇怪的声音，其实这只不过是录制了徒手揉搓大蒜的声音罢了。Crunchy, grinding noises. 而它酸液溶解的声音，则是将加热的铁棒放在可乐里产生的。在拍摄电影时，大家还知道哪些有趣的录音方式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分享。喜欢我们的视频，请点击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